没关系。托德·帕尔著会，丁科加译。没关系。个子矮，没关系。个子高，没关系。穿两只不同的袜子，没关系。脸上有小雀斑，没关系。把生日蛋糕上的糖霜都吃光，没关系。戴眼镜，没关系。来自不同的地方，没关系。感到害怕，没关系。穿自己喜欢的衣服，没关系。与他人分享，没关系。放声大笑，没关系。哭出来，没关系。住在小房子里，没关系。尝试新事物，没关系。没关系，没关系。在雨中玩耍，没关系。瘦瘦的，没关系。胖胖的，没关系。肤色不同，没关系。把鱼放进头发里，没关系。大声歌唱，没关系。拥有大大的梦想，没关系。记住，永远都要让自己有一个好心情，对别人好一点，你会发现快乐无所不在。爱你们的，陶弟。